大家好一两档无新的影片真歹势，因为拢咧无用别项代志吼。今仔日即个影片事实上嘛超过半档外啦吼。咱当看到，这是我伫旧年2019年底迄个朋友甲我报即个好康的活动吼，是去伫台中科技大学参加开源的社团班的来用台语讲开源。即个活动我感觉袂歹吼，就是台语若要有新的画面吼，会当互伊继续安尼使用落去。咱若是起来讲过去的故事吼，嘛应该甲起来做日常种生活的应用吼，会变成讲台语是一个咱台湾人讲咱的话是真正常的代志。免听我讲这足特别去强调讲我即摆就是要讲台语，安尼就无自然吼，嘛会家己心理上会束缚掉的安尼。好，倒转来到今仔日要讲的即个物件，这事实上因旧年活动结束了吼，因就已经甲影片放起哩啊。因为我家己即段我是想要去做一寡补充就甲因讨原底影片来，家己录一个即个片头。内容我就莫加讲吼，大家等者看影片。内底我倒来家己咧看吼，甲发觉着讲欠练习有影有差吼。我内底一寡用字吼，发音无介正确啦，像迄个机构构造的构，我拢会读做机构。迄个请甲请人来做代志，甲请人食物件，即两个吼，虽然我知影啦吼，毋过咧讲的时候我嘛是有讲走种去。像迄个对一件代志，你要先去做评估吼，我伫内底咱像甲讲做评估吼，我定安尼讲走种去吼。这我是家己有哪还阁咧调啦吼，甲家己的发音抓好正确吼。若内底阁有别项讲毋对吼，请大家指教安尼。这内底吼有一寡字词专用的专业字吼，是我家己体会过了解伊的意义，用我家己台湾话迄个语感甲迄个我所了解语法吼，甲翻译出来。当然大家咧看过程可能免不了会想要参华语去做比较啦吼，互大家参考看觅。我伫遮简单讲几个吼，亲像讲三次元印制机，这就是我对伊的功用去甲翻做安尼讲吼。阁一个是华语甲叫做深度学习吼，我是甲翻做深层学习。这理由我影片内底嘛有交代着吼。阁像讲人工智慧，我是甲叫做人工智能吼，咱知识的能力甲翻做智能。这我伫影片内底共款有交代。伫过程内底吼，大家会当罔参考看觅吼。大家若听会惯势，有哪会当大家对咧安尼用吼，是讲你感觉阁有较好的讲法，嘛请你提供意见吼，互大家互我互其他人来做参考。好咱莫加讲吼，请大家看旧年底伫台中科技大学用台语讲开源后壁这段吼，是我迄天伫现场讲的内容。好，感谢大家吼。我的名叫陈兴坤，我是毛毛店观众宿舍体的主题。今仔日要讲即个是一个人工手啦吼。人工手我一个朋友咧做，今仔日教一个囝伫台南接迄个居林毕业活动，所以囝做地主袂当来，我来替讲一半段吼。你来讲手目睭吼是啥物意思吼？当然我毋是要做这恐怖的物件吼，这方面是咩啦？伊台湾新手吼，顶本地咱讲开源大部分拢是软体面的，今仔这前半段这是硬体物件吼，是机械的设计甲机构的物件。我迄个朋友伊本身伊就是做机构的工程师，伊迄阵就咧想讲，我等下介绍吼，伊种的迄落因缘吼，伊就是想讲，我应该甲我的专长来做一件代志，伊会家己做好的物件，经过一段时间伊会放出来，互有需要人去用。这是伊的 slogan 吼。毋过讲，即句我想要想讲，我第一边来讲吼，自己的日子自己做吼，我毋是迄落食用家咧搬布袋吼。对，之前我迄阵嘛拢读机械探名迄个广告有无？毋过我去查甘字典吼，毋是我甘字典，是本地咧叫甘字典。我去查甘字典甲台字，伊读做机，对，大家去研究看觅。我今仔一个教育读人好机。我就甲解释安尼吼，家己的骹手家己打吼，免别人来斗骹手。
我想做什么我反做人的，我啊，伊个是，伊迄阵吼，伊个物件是要卖伊个，嘛毋是变钱送互伊个，因为即种咱骹手有一寡问题有损失，逐个人的经验拢无共，有诶是做工过受伤的，有诶是车祸受伤的，有诶是欠人钱无去的，吼，啊有诶人是出事安尼，迄拢有。所以讲，迄是逐个人拢无共款，所以伊要求需求者爱加入因的 team， 来做伙讨论。啊，伊对咧做，伊的理由是安尼，阮个朋友的理由嘛是讲在讲，用钱来买物件，你袂忍受啦。吼，啊，阮团队阮嘛是靠这咧卖钱的，吼，我毋是伊的服务团队。啊，毋过你若做伙来从阮做，你对这个物件有感情，咱所以咱开完人就知，这个 project 是你放出来，还是你有入去内底？我就算甲改一个 readme 的 typo。加submit 出去，我感觉啊，这个就是长跑有关的，你感觉会无对无？啊，即使讲，伊伫这过程，伊爱吼，迄个伊想要甲即种知识，吼，机械什么知识，互使用者嘛会当学着，互这物件咱传出去吼，所以这是一个要求啦吼。啊，毋过因为内底逐个人拢是迄个下班时间咧做吼，所以时间有当时拖足长，半当时间袂一定。啊，伊上尾吼唱作明的吼，品都好诶。即种开发的物件吼，重点是俗，因为俗是一个动机啦吼。啊，伊无希望来的人是种，啊，你的物件俗，我就是想要用，啊，毋过毋是逐个人个性拢会当符合投资者条件吼。啊，这是因的团队吼，伊是即位吼，安尼大家看清楚个放较大，你知我要讲一张啦。但我见 start 伊本名吼，伊本名较长吼，第二个是在就前阮做到副的。我参与是共研究社，阮阵是先大航空太空的无敌头派迄个我啦，吼，迄阵十几工前咧做实验，所以迄阵阮是武飞机的，所以阮的背景拢是机械。啊，以前讲吼，迄个需求就是讲，全台湾有36万人，所以有骹啊、手啦是身躯倒位无拄好吼，需要即种物件。啊，政府的补助，政府补助歹势，政府补助伫遮尔吼足少。迄个40万是讲基本功能的即种人工骹甲手，大概40万起跳。做，啊，要用训练使用，像讲个时间我毋知啥遮长吼。啊，伊咧即个 project， 伊即个计划的流程吼，伊嘛毋是凊彩互你做。你若有需求来找伊，因会安排你去参与合作的迄个医疗机构去甲伊做评估吼，啊，做3次元的迄个扫影，啊，甲迄个 model 做出来，啊，去用3次元的迄个印制机甲伊印出来，吼，啊，互你去试看卖安尼，这是一个标准的流程嘛吼。啊，当然一敢做手吼，手是上侪的，啊嘛有做骹，啊嘛有做一寡使用者需求，像这使用者伊拢会算家己，又拍鼓又弹迄个吉他吼，就做一寡物件互伊当去用，像安尼吼，都有骹。啊，嘛做一寡外形设计，这最重要。安怎讲呢？因迄阵捌有使用者吼，咱传统迄种袂叮当迄种假手吼，倒起来，还是骹，啊若掀起来，人看到话人会惊，尤其开杯的人。啊是讲，伊若做安尼，要做即种嘢，出嚟看着足怕的，这有影，人足奇怪的是，迄人囡仔看着就袂惊，袂讲这大这物件咧，伊就袂讲这人怪怪，吼。所以设计这个物件是最重要当个设计吼。啊，像这嘛一样，一个使用者吼，用伊需要功能去帮伊做一寡无共的迄个工具。啊，这互人当摕杯啊，吼，诶，互伊生活会当。家己处理家己的生活，啊，毛卡，吼，啊，使用者家己去学要安怎做，因为你爱，咱像咧有阵仔像讲，你今仔买一台脚踏车倒去，啊，你若会晓家己做一寡简单的修理保养，安尼这物件较用较久吼，啊，目睭型若倒位怪怪出问题，你嘛家己当先判断讲，敢是啥物物件歹啊，是安怎，啊，去联络伊来做伙处理。啊，伊嘛生意做得大吼，迄个之前有人介绍，一直介绍出去外面有一个12岁囡仔。阮仔手无去吼，我袂记这是出事了，抑是安怎，我袂记讲问。啊，就是联络台湾遮的相关的迄个机关组织吼，来参与做处理。啊，共款，对于一开始甲上尾的流程，我差不多讲过共款吼。啊，上尾后面仔去试，我是毋知景顶迄面来吵是安怎，我做看去，啊无景是较水吼。啊，今仔日我后半吼就要讲这个物件吼，我先讲吼。在座后咧头先物件，你听着 AI 吼，你肯定感觉啊，如果是 AI，AI 大家人学袂爱吼，所以讲是 AI。啊，毋过你无讲 AI 人听无，你知无？嘿，你无讲 AI 人听无吼？啊，
好来，伊吼，伊一支个名叫做 TGH， 伊个名拢是 TGH 就是 Taiwan God Hand， 就是伫台湾啊吼，台湾新手，毋是菜鸟迄个新手哦，是个手。伊即个后壁个 code 就是 AI， 我就朋友讲AI 你用 AI， 你才可以给 AI 三千吼。道理是安尼，即个是日本 open source， 伊迄阵因为嘛是 open source， 伊个外形机构内底拢开放互大家参考。伊上真诶迄个参考是基础，你等下看出来，迄个形有做侪所在足熟。为着安尼，伊就甲迄个 AI 图表示，伊是沿上即个一款设计吼，做一支新诶手出来安尼，这是日本诶啦吼。这是其他国家吼，美国、英国、还有加拿大，有一寡是商业公司，有一寡是 open source 诶物件吼，倒手边他就头多日本诶去。咱的广告插伫中吼，大家若想要赞助即个物件吼，比上贴的是物件。钱的物件伊哪像无接受个人吼，伊就是参一寡学术单位有合作的吼，参评有合作的，用技术换经费啦吼。一般人就是公司啊，啥物袂要赞助就是印料，伊个赞助完的印制做需要料的，机台嘛会使，电脑板嘛会使吼，等等。我毋知伊收销的啊，无我来甲问看卖。好，伊个另外一个 slogan 吼，就是伫台湾制作，伫台湾创造吼。好啦，你若去 Google 一下吼，找伊个网站去看，伊内底有足侪伊个资料互你看吼。这就是自一开始的一寡 project 有做了的，这支是上新的佫当咧做吼。嘛去参加足侪活动的，所以在座嘛伫台北啊，各位听有看过伊，拢足正常的吼。嘛去公司的节目啥会拢去讲过。出来无嘛，有去讲过吼，做后的，先去做不过来。伊个 open source 的条款同款吼，咱一般拢看迄个就是放伫个网页这款，大家去见。你若要商业使用吼，就爱参与联络，拢同款。伊个开放的物件，即马主要就是硬体较济啦吼，像电脑板的设计啦吼，一寡镜头啊、边引导迄种机械设计吼，控制板等等这物件拢有。好，有看大这我较熟吼。头拄我是摕个物件来甲大家做解说啦吼。迄个 AI 吼，我先甲你讲，等下我解说我的台语环境吼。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内底有 machine learning，machine learning 伫即一年当中做主流的，伊就是要实现 AI 即个物件一个工程甲合作方法吼。内底有做一种方法，内底有一种参 neural network 有关的。伊较深，即个深我嘛是要解说一下，在做，若毋知迄个深是啥物意思吼？华语翻做深度学习啦吼，大家应该有听即个词，我讲咩词翻了无？咱一般即马社会咧讲 AI， 事实上拢是咧讲 deep learning 的技术，拢是这物件吼。咱过咱为着要加好解说吼，咱嘛是用即个通用的即个词，过其实无做正确吼。迄个台湾华语翻做人工智慧。因为我感觉 intelligence 反正地位怪怪，地位是讲这人生活做有地位的，迄个意思吼，我理解是安尼，拄我细读较大。后来我人咧想啊，咱身体功能叫做体力，身体体力，头壳内底意识的能力叫做智力。我人咧安尼了我去无放心，我去查看其他咱汉字图啊的所在，即摆哪样？中国迄边的地下骹有一个字啊吼，伊上迄个字。迄个日本人用共款即个词，日本嘛是安尼写吼，日本汉语嘛是安尼写。其实应该无问题啦吼，我承认。即个我无反正深度吼，我就是感觉想象，自我家己去网络无遐物件因为 AI 即个物件，即几档的接近起来有种种的因素，其中一个物件较少人讨论就是，我感觉就是 open source。伊遐物件学术界出来物件，随放互大家去用，大家当去试，大家当去查新的物件甲先过去吼。我咧过程就发觉着讲，吼，原来代表啥物吼？伊迄网络吼，伊迄 neural network 就是古早时代，敢若一个入口站，一个结果出口，中一个，迄个叫中间站，就无啊。后来因为即几工迄电脑咧算运算能力足紧吼，给咱差2站、3站、4站之类，愈侪站愈深，伊个深是咧意思。所以我家己想讲，安尼以我的理解，你若要强调迄个物件。足深足济人叫深站，我反正我去日本的维基找，
伊嘛是，后来我伫 Twitter 顶看一本的学者，伊带伊一本客人收着一本新册做欢喜的，迄本的伫伊的意义就是阮爱用即个拄啊好吼。我是讲我日本人做算汉字的，好，甲大家解说一下。啊，头拄有讲到，这是做图影处理 image processing， 常常用到的 CNN 吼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啊，有路物件咱无要讲吼，咱今日是要上这个。这个物件伊就是内底有足侪站的，足侪点，然后足侪个，所以这叫做 deep， 也 deep 是这个意思。啊，这个本的物件，咱今仔日嘛袂开时间讲伤济吼，我但是我甲大家解说一下好。啊，大家拢有想讲吼，但是咱真正好用吼，大家看到足侪物件吼，我举个啥物会甲人换做迄个人啊，逐个足水的吼。这张我头发可能。我甲当老来去开去加迄个代数啦，就是你若想要家己试看下要安怎，好甲在即摆就是open source 的时代，我家己嘛是拢安尼试，大家拢是安尼咧算的吼，open source 是一个做好的一个 model 啦吼。你自5、6年前，203开始一直到即摆吼，有足侪 framework， 互你。工程师也是一般的人，想要刺激咱因的 model 会当去做吼，要去起来物较紧吼，你来加时做。TensorFlow 是 Google 的 ，Google 做大，Google 无得用的袂得。我为什么爱讲的啊？头拄讲着 Go 对无？做者我是无咧用 Go， 做者人做听 Go 的挑伊，因为讲 Google 大概拢是，物件大家用较好来个赚着安尼吼。TensorFlow 目前应该是算上大，啊，毋过今年我伫 Twitter 顶管吼，因为我拢遐人拢伫。推到我拢发到推到遐，因遐个学术界，国外学术界，今年一帮人拢转过用PyTorch，用PyTorch继续紧的，Facebook，啊，毋过个人参 FB 有完成吼，我是做想要用啦吼，啊，毋过我等下甲你解释吼，我即摆个人我嘛是用倒手屏迄个，因为伊个规个，要安怎讲，伊规家私的迄种路用吼较宽，会当符合我等下要讲的一个重点吼。啊，我想甲大家解释一下吼，在座若有咧算这吼，即段足简单的啦吼，啊，若我有讲，这等下佫帮我补充吼。咱若伫图影处理 image processing 来讲吼，咱爱先知影伊要做啥物代志。像阮迄支台湾新手迄支 III 吼，I3声伊，阮即摆要做的迄个理由是啥呢？我小解释一下。你迄个人工手倒去了吼，伊像讲我头前一过手不是假的。就是人工手，后壁即个我的肉，佮伊个佮会叮当，佮会缩，佮会出力。伊会当用一寡 sensor 一寡感测器吼，放伫迄个所在，我出力了，伊就会动作。像讲我出力，伊就抓起来。吼，啊，毋过目前做者限制，你敢若一个按 off 安尼出力，你敢若一个动作，安尼就无效啊。吼，敢若安尼尔。啊，你若遇着啥物人要比别支，就我度比，你敢若安比，无人知要创啥货。所以。伊就设计做者模式，像讲，我即摆要看到字盘，看到电脑，我要拍字，我若用安尼做歹拍，安尼出代志吼，伊爱变成安尼，会变成安尼，像安尼有字安尼去拍。啊，你若讲要摕杯啊，就是爱安尼，啊出来用剑的，伊袂当甲安尼，伊要甲人涂来粗暴，安尼做拍。有即种物件，啊你要安尼去切喏，阮迄个朋友是教第想讲。啊，无你deep learning物件，你就已经有咧懵啊。敢袂当讲即摆互一支手看，你看到一个镜头，我若看到袂啊，就安尼。啊，若看到我就安尼，要压手啦吼。啊，若看到要电脑，我就安尼，准备要拍字。伊个意思是讲，甲即个model切换吼，过去拢是顶悬做一寡开关，用手去编啦。我编甲第一、第三个去切头前迄个启动的动作，啊后壁才出来的方式去甲叮当安尼吼。所以，阮即个工是安尼啦。啊，你讲，遮若有更较清楚的图吼，无你即看你像即个人安尼规划。咱上简单叫分类啦，即算上久的就是，即摆分类物件做到足紧的啊。你张图入来，吼，即张图是有人，即张图有狗啊，即张图有猫啊。啊，毋过你若一张图内底有一个人牵一只狗，抱一只猫啊，迄个爱靠第二个叫探测或 detection。我甲翻做探测，就是讲，伊爱去探讲即张图内底倒位有人，倒位有猫啊，倒位有狗啊，啊甲牵出来，吼。所以出来物件就是一个 bounding box， 一个牵吼。啊，佫上厉害是，我是毋是像讲我若要做一个应用，我今日徛一只，
翕张相，啊，我要足紧就甲后壁袂记换掉，换去什么所在？我敢是甲有这人找出来，吼，迄种功能叫做 segmentation 吼，我甲它做分割吼。这个道理较清楚，这就是一个论文内底伊就是咧解说这个代志。一张图互伊，伊敢若知影讲，伊安尼扫袂啥有杆啊吼，有溪啊，有花啊，有猴啊，毋过伊敢伊伫对，啊，这就是甲溪啊、猴啊、杆啊，全部拢切出来。啊，这我头讲的。啊，这两个有啥无共？迄个，这个 semantic segmentation 吼，共款的物件，伊会甲当做共一组，所以迄 pixel， 伊迄画素顶悬的是共款。毋过随上，这三个 K 啊是无共的 K 啊，所以你若较进一步要做较有的，像安尼，这叫 instance， 一项一项甲切出来吼 segmentation， 即摆其实拢会当做这个代志啦吼，这种是基本。啊，你若做了。好就是像安尼，你训练的物件内底，也要进电脑，也要进碗、进笔啊、进卡板等等的物件，啊，然后做后面做这个应用吼。啊，搁头拄讲到 TensorFlow、PyTorch 遐物件吼，各大公司包括 Intel、NVIDIA、Google、Facebook、Amazon， 因这公司拢会开放这个物件出来运用，为着啥呢？为着后壁服务，为着伊要伊的运算的电脑硬体互伊。啊，你拢规条拢是安尼啊，所以这物件拢 open source 哦，包括啥？若有听过人咧讲 AI 吼，就是 deep learning 的训练，拢有讲过讲，你要用足好的电脑去算，要用足好的 GPU 去算，无算袂赢。你要有足大量的资料，吼，规仓库的资料互你去算，无你算出来物件袂用钱。啊，你讲一般人做袂到安尼吼，啊，像咱即几工大家拢会当算，包括我徛只嘛会当算遐物件，因为过去的，过去啦吼，一直拢有。做侪人也是大公司，伊有足好的资源，会当算遐个 model 出来。伊家遐训练迄物件，等较才互你个。吼，啊，伊个物件你若晓用，你家迄个 model 直接你来用 Python 用什么去写，啊，你会当找一个 program 去做迄个即时吼 real time 的迄个探测等等的功能，拢会当做。啊，佫有一个问题，像阮目前吼，阮拢工课人通咧做吼。即摆我敢若用一般训练好的 model， 包括 pre-train model 回去，捌讲这是鸡啊，啊这个是人，啥物回去做遐个动作吼。毋过你今仔日若总讲是像你要做别项物件，像讲你要是柑仔米好啊，迄种捌做过柑仔米，你要是果子，啊人训练好的遐几若百个迄种形体物件内底就是无柑仔米，你袂吼，莫食柑仔米吼。你来家想办法。柑仔米的度，去掠是柑仔米的度甲影片，啊，家己去甲柑仔米伫度内底倒位徛，去甲内部出来。啊，要做啥代志呢？用头拄仔遐人训练好的 model， 去训练一个新的互你家己用。啊，你看有啥差？有差足济，我举例互你听，叫 transfer learning 吼。你今仔日若要请一个人来你兜开刷一个电话吼，做好嘢，啊要请司机来再刷一个车，啊有个人来引头咯。一个讲我敢若晓骑脚踏车，一个讲我晓驶桥啊，都捌驶过真车。你感觉对一个咧驶无头仔袂通去，会晓驶车的一定较去，因为伊头壳伊的身躯已经有迄种记忆啊，已经知影车驶起来是差不多是啥物感觉，敢是较大台，有一寡物件无共，对吼。咱一般咧用的即种上直看着CNN吼，伊头前咧帮你做一件代志，咱即张图搭入来。伊内底处理足侪数学的物件，处理了，伊就有法度甲迄张图内底 feature 就是特色的特点吼，全部甲挑出来。啊，这挑出来是咱人足简单做的啦。咱若要甲电脑讲，这是一个目标，你要来甲讲。咱甲人讲，你若看到牛啊，看到龙蛇，看到迄个草堆，看到草埔啊，应该就是龙鱼。啊，这话一般都写做电脑的天数或电脑去走。无可能写得出来。毋过，所有的图的物件，拢是线条，拢是色彩，拢是无同深度，拢是错的、直的、橫的，啊，用箍仔这物件斗起来，就是一个物件。人过去用几百万种以上的图，用足好的机器算出来一组物件，随上一年过去答迄就是所有的图差不多拢有遮个 feature 伫内底。差就是差伫讲后壁即个分类器，伊咧甲你讲。这是碰到往来是开发啦，任务。啊，歹势，我要柑仔米，你来甲柑仔米开，
伊训练了伊出来，然后靠一项叫做干嘛？你开单用吼。啊，所以这物件你敢调整后边会足紧的，你可能一工两工会当算出一个物件吼。啊，我倒转来今仔日讲的这个物件，open source 物件百款哦，网络顶嘛拢是 open source，毋过你有当时要摕倒一项。我个人到哪个咧用 TensorFlow 时，伊最大以前就是为着 Android 甲 iOS 遐物件，吼，啊，佮即马做像迄个像物吼 Raspberry Pi， 伊即个 Lite 的版本是啥物意思呢？你训练好的迄个 model， 一般来讲足大个，伊的迄个 size 足大个，算起来嘛做了电脑的运算能力吼。所以你若甲迄个物件，等你一般你的手机啊。也是较细的迄种人咧讲 ，embedded system 内底吼，伊走袂去，伊可能一两秒开始走一两秒开始走，因伤起啊，根本就袂用钱吼，无法度 real time。所以有足侪方式会当甲迄个 model， 互伊简性化，甲重要物件保留落来，太掉无路用的物件。啊，你个物件伊准确度可能甲咱1%，毋过伊个规个运算速度可能会加几60倍。吼，迄个 Lite 是迄个小迄个意思吼。啊，伊就是你会当看到，你若去找伊个官方的网站，有足侪迄个 image classification 吼，啊 detection， 啊，佫有人的叮当的迄个 pose， 迄即摆拢会当做吼，手机顶悬拢会当做。啊，佫愈厉害是伊今年吼，今年 TensorFlow， 就我所看着，伊毋是干那要算 embedded system， 伊佫要算顶悬的 microchip， 就是，简单点看啊。啊，你可能无法知道，阮我就是，若要买册子，啊，空伊的迄种去头嘛，吼，咱叫迄切断迄字迄种物件，因就是有咧，伊有按算到遮来啦。以后伊感觉所有的物件吼，机器内底做一个所在，可能拢有一个物件，伊就是会当走即摆用训练的马桶。所以即摆已经证明到遐吼，已经证明到遐。啊，即本册，阮咧讲今年底啦，我已经买了，伊还袂来，我去马桶看，讲爱到明年正月吼，可能讲袂过年海啊。就是已经即摆的时势已经行到，对我即个工程师来讲，伫电脑内底训练一个做好个 model 是一件代志。毋过要怎啊甲伊放去机器内底，像阮头讲迄个人工迄个机械手，袂当做即个代志，迄又阁是另外一个坎。啊，迄个坎你无做来，即种特别的世界吼是无度做的。大概是安尼吼，大家有一个概念。啊。迄个，我想讲要加讲一寡吼，这是迄阵伊，阮先打 prototype 吼，这初即马后壁就改吼。阮即个就是 Raspberry 树莓啊吼，华语树莓派，做侪人咧用的。啊，到时即我等下做需要讲一个，大家知影，迄支物件专门咧算迄个 deep learning 的物件，加速运算吼。因为你若靠即个顶悬的 CPU， 伊走起足忝，走袂啥会行。啊，这阵去参加先介一个电脑是排除啊，红看呀吼，我等有影片做看。阮的流程大概是安尼啦，就是讲，伊即个相机一边一个画面，啊，这个画面就搭入来了，相机，互即支物件去算。这产品做侪种，或者恁挑出来用一种，啊，这旧型，啊，这间停产。伊伫内底，甲你伊个 model 伫遮算算个。伊就甲你讲，迄张图内底有一个囡仔甲一罐米，吼，爱来甲即个物件用，阮则用 WiFi 嘛吼，送互一支手，啊一支手就会当决定讲，我若看到米路要去看米路，我手势来安怎用，就是甲比出来吼，啊当互伊去看米路，就是安尼。所以阮的流程目前是安尼啦吼。好，这是我即摆算过，我知影下晡迄个。但是然后伫迄个现场吼，伊专家吼，我有当算每科的顶级名。即个物件市面足济吼，像即个是树莓仔第3代吼，即第4代今年出来，即代足紧的啊。即伊个进前的另外一代，即3代伊拢会当当做一代电脑。伊内底是管规个 Linux 的 OS 内底咧走。啊，当然有全个即个上用吼，啊，即个上单，啊，过即个足细个。啊，过来，我倒讲。你若主讲即块物件，运算能力无够，要安怎？因一寡公司拢有出遮个媒体互你用吼，遮 Intel 出来，即摆新的一支啦，吼，一支旧的无咧，已经停产，啊，一支较紧。
这是机器伫台湾买超30几箍啊，比迄个外国较贵30几箍。啊，这 Coro 这是 Google 出的，Google 出的，足紧哦，这个比这个较紧。啊，不过以我的经验，这个若像迄个自然语言的物件，NLP 的一寡码都会买当走。啊，伊即马伊上早出来嘛是干那图影处理 computer vision 的物件，啊，现时毋知有佫一家新的 model 无我毋知影吼。你会当用这去配合你的世代主机，你会当做做代志的，吼，早已经安尼，啊，做省电。过来，有人无共的数据，下骹即两块，即块 NVIDIA 出的，就是哪咯吼，啊，即块有咱 Google 出的，参共叫 Coro。即两块有啥物差诶？参顶部先无共，因就是甲即两种物件合做伙，你当安尼看。伊顶部是 GPU， 就会当走吼。啊，啥物电脑迄块比一下吼，啊，佫已经足够，即一块细甲底仔尔，啊，即一块较90包互你去，上巴啥尔吼。你卖迄个两顿啊，迄个500卖价会当买一。即个嘛差不多迄个价钱吼，即个 Google 出的，伊顶嘛叫 TPU 啦吼，啊，因迄个迄种较幼咯物件，迄我就捌啦，就是因走无共一寡设备，你走足紧吼，你走足紧。啊，你若是像我共款吼，Mac 的顶级吼，啊要俗俗啊做一寡趣味的物件，我试到即马吼，我个人的建议是，即个已经做用的，俗佮紧。伊的 CPU 会当一走 TensorFlow 的那一头讲遐物件，无差迄嘛小可走的，嘛小可走的，即个作用迄个俗。啊，你无代志莫去读即个内底软体伊规项的物件吼，伊管有不图18点控制，完整的版本佮加家己的物件，做好走的吼。啊，每年要做较，变怎讲？伊有一个应用最厉害哦，即个放在设计底下吼，伊会当接8 G 录影机，30 FPS 的走。8 G 哦，做即时的探测 detection， 8 G 即个会当走，做厉害吼。啊，不然一般人无要做到安尼吼。啊，即个我袂算我做熟的。啊，你若真正要投吼，即两款拢会当用。毋过伊拢有家己的软体吼，我是 open source， 拢会当家己去用。好，啊，所以这是我放一个影片给大家看吼。即个电脑我打电话，所以我无做少。先互恁看一个啊，头拄仔有讲到，直接伫像尾仔第4代吼，头拄仔正面顶悬迄块吼，敢用伊的 CPU 走，会当走到啥物程度？迄码都已经烧到即个程度啊！这是我家己伫办公室迄阵下班咧试啊。这是这个太我无直接回就是迄块房啊。咧做 keyboard 啊、杯啊啦，啊到我人的 detection 会当走到差不多4点几 FPS 咧走，拢无差物件吼，甲迄个房会当来算，袂歹用吼。啊个，然后呢，TV 设施做遐个，EQ 跳袂出来。啊，这影片大家参考看卖吼，这迄阵，这是阮迄阵这我伫迄个 Scott 个工作室。做企业的啊，迄阵用第3代的迄个后排吼，像有影第3代的。啊，伊即个就是我头讲的，伊用你的肉、你的鸡肉迄种质感吼，伊有后壁爱会当叮当，伊会当安尼叮当。啊，毋过伊的启动手势爱先做好，迄启动手势是咱即代有目睭的所在去处理的。伊若看到 keyboard 就做安尼，啊，即种换做而且有看到是杯啊，一个换做要摕杯啊迄个启动手势。啊，佮出来一个客的，安尼较利便伊的使用啊，大概是安尼。啊，人看到，若看到对方是人，迄个伸手做要啊手的迄个手势安尼，吼，好，啊，这是，哦，啊，我先做讲过者，小武器吼，算台湾的做萨摩是啥个？萨摩是你若咧耍一寡机械啊，是迄遥控迄种，伊迄内底爱扭遐个动件啊，迄种迄个物件，小武萨摩。所以我去做用，伊做的，阮迄个朋友 Scott 做伊来讲，所以我去赞助伊的迄萨摩是伊内底公司新开发的。伊讲我看人 open source 的迄种电动手，用个萨摩，互迄个把体，诶，迄个个机啊，伊机啊作用袂放半，袂放起人海袂放起，啊个迄个出来个做大，哦，所以我去算赞助的厂商。好，开始我讲我用做机。啊，大家看有啥物问题无？
看是我头讲了想过无够清楚，还是有要讨论？你好，这问题，迄个目睭是倒来倒位，甲安怎甲手配合？哦，你问到好问题。上早阮本地想讲，是这，即摆这是开关，即摆这是开关所在，搁一镜头的所在。伊有两个想法，一个是本地要做伫手骨点管，啊，毋过尾仔伊搁想讲，敢安尼敢好用呢？有个人是，有个人的手长底无一定，有个人长伫遮，有个人长伫遮，有个人长伫遮无一定的。安尼拢大家一定设计。啊，搁手你安尼动来动去，你看镜头安尼海来海去袂稳。以后就是讲，敢是要挂一个较细的device伫遮吼，啊，迄个 iPad 我毋知影。这拢搁咧设计啦，因为阮就是咧试看嘛，先甲功能拢先用起来，后壁刚刚设计，会搁看一下，看是毋是使用者会当配合阮去做安尼。啊，搁总袂人，咱每年做袂了的，因就是想着做一个，想着做一个。你这好问题，迄阵家己拢有想过这个问题，你想我到底要囥伫对，较下用安尼，是。下面个问题了。好，我有两个问题想要请教。头一个就是，咱即马这个听讲手鼓，就是外口这外汇在一大部分是啥物我好奇。啊，第二就是讲，拄则伫迄个，就是你拄则缀伫影片内底，看起来就是环境有较清气啦，就是边仔有清。物件边仔有清调，啊，所以意思是讲，咱即马做若像拄则影片内底嘛，杯仔摆几摆，是毋是？咱的白水平就会较歹。好，第一个问题吼，材料物件我较袂晓识，因为伊迄饮料物件有种种饮料物件，啊，伊除了咱一般我毋知大家有摸过迄落一般三次元印制迄种壳仔落，伊会刷有无？比粗粗安尼，啊，若饮料无好诶，伊会闭开。啊，毋过伊咧印的过程有一寡设计甲伊个机台调整吼，会当互任何物件较用袂闭开，这是第一个，伊镜头上来出来，开始出来。啊，另外是伊嘛有用别种的材料，像我毋知影，像有一个卡有一个工业设计师吼，伊就做茶，伊上外口上茶卡甲倒起来，嘛有茶用茶做的，啊有拍有迄落磨机吼，啊迄落食设计。就是迄个物件，大部分咱是类似塑胶件的物件啦，即摆拢是安较侪较无金属的。金属你要印咧衫，歹注意，成本仔嘛较贵吼。即我刚才甲你讲。第二个问题嘛是好问题，就是讲，导影你镜头看着，像我即摆人嘛徛伫遮，你若迄个码图安尼翕过来，伊会找着，伊会看着啥物件。正常来讲，我一个人应该看会着，毋过后壁伊若混咧过物件，伊来拢甲你掠出来。伊个全部拢甲你掠出来，所以一个画面内底做好所有无对，伊有粉的物件，你用从伊拢爱掠出来。啊，有当时啊，伊粉的，咱拢知影讲，统计物件是安尼吼。有即个物件你有掠着，对；有即个物件你无掠着就毋对，这是种。有当时这就无人个讲比较出来，我定定看着吼。我定定看着，我比较出来人诶。迄种positive force 加 negative force 叫啥？我用伊个个吼，嘿，反伊就是伊个准确度有一寡，无可能做到100%吧。搁咱人看目睭，有当时卖看电脑看真差的吼。所以讲，你头讲迄问题，阮目前是安怎甲迄种智能体面的处理就是，我伫即个画面内底会探测着做侪物件。上简单的是，我掠分数相关的迄个，我敢掠分数相关的，无伊手内底咱比你来个。会抽筋啊，就是要手要伫迄要摕杯啊，有感觉人较痟咧。啊，再来就是因为即摆运整个速度去嘛歹处咯。我若1秒钟会当算10张图。啊，有当时日头讲的啊，你有一寡拢会跳嘛。我即个没看过，时啊看着人家看着杯，只看着人家看着杯啊，不走跳来跳去跳来，共款咁样打，人搞做奇怪。所以迄个物件拢是共样物件，软体我后壁当做 filter。我可能讲我几秒钟起来。啊，去找一个分数是变紧相关的，我就设定迄个动作为做启动动作，像安尼。啊，伊嘛有一寡 safe mode 的物件，像讲，若出啥问题啥有以后，我都足笔来切转来用传统的方式去控制迄个手的动作嘛。嘿，大概是安尼。够了。听
问一个，刚好多，因为你用镜头去照嘛，即摆刚好多去讲控制，即讲看知影讲伊的重量，然后去调整伊的出力。你用重量哦，这有较困难。你讲刚才用看去可能过伊的重量嘛是安怎？咱若摕物件的时阵，无够拿个补起来，有适度。所以伊即马，以我所知影哦，这可能是家庭本身较知影，伊即马设计应该是直接规个拢开啊，就是我即个镜诶，伊出来就是固定诶，伊出现是较干落掉诶，嘿啊，你物件落唔掉，较容易落去啦。嘿对，大概是安尼，所以应该是暗无关诶。差是差讲我迄个暗有对啦，对，莫讲我看着人暗比暗呢，你懂吗？就这样问题。啊，我无设计，我是机啦，无当是机。啊，感觉。考虑就是讲hardware software 拢 open 是安尼是无？哦，对，好问题。我特别讲哦，因为自家这边的 hardware 吼，伊采取的方式是安尼，因为咱嘛知影 open source 总是有一寡消息，哦，用无要讲，也是甲你摕去，甲你讲袂当商业用途，你要摕去卖钱。啊，伊就是用这种方式，大家应该嘛会听过，伊就是我今年上新的进度我袂放出来，我有一个新的进度我甲第二新的放出来 open source。啊，目前讲是一寡设计个像迄三次元的迄个定制过程，迄个图个啥物会要哪用，还是电脑版靠咱方便。啊，你讲我即部分的软体吼，他们讲跑无代志啊，就是，但迄我用的物件本身就是 open source， 无啥物 DVD 内底。所以我只要甲你讲，我是用啥物会讲，啥物出的，伊去找都共款，就会当用啊。我刚才当分享讲，我会尽量讲，哦，你用即个棒啊，到即个物件走起来是安怎用？啊，即个用起来简单，迄个用起来较复杂。我头路要分享的是像即个经验安尼，吼，大概是安尼啦。啊，当然啦，到时规包起来，伊若感觉会使，我嘛是会规包起来是，整体嘛是起来，头来看，要试就会当试。啊，当然就是咱即个做出来，干或者改单的代志。而且hardware 保护一些泵，我这个看到我这这样hardware 越来越是这，因为像物件材料等等的这样的 material 保护。以我伫网络看到遐物件，咱像无国家协议，啊，毋过你若参因迄个 TP 联络，应该拢会参与分享这个物件。因为我就我知影，伊即几档工作侪像，尤其学校做侪研究生咧做即方面物件，拢会去找个物件，因还是安怎，啊，就老师会去找啊。重点是嘛是 case by case 啦，是你要用的物件是一个通用性的嘛，咱头讲话大家人真诶无共款，嘿，啊，迄个物件无应该无啥物关系。就是啊，谢谢。你好，请问一下，你即摆 AI 用的模型是用啥物模型呢？是用 detection 呢，还是 segmentation？迄个你头拄若有，可能我迄为了伤切吼，我迄个影片啊，内底迄个是 detection， 我用 SSD， mobile net V2。这是例外，啊，转过 TensorFlow 来做的迄个版本，所以开始做只机，用的 CPU 做只机。啊，你若到我头讲的迄个什物，迄个 Intel 机也是 Core 已经哦，小电配20个 FPS 在唱，手机键，你手里面传到传。嘿，你用吼，你听嘛，你听迄个物件，你是 detection， 是用 bounding box。好，因为时间的关系，咱搁开放最后一个。还讲好对多，咱们讲得到。问题了，就是他主要是用农药来去判断讲，即摆手势要做啥物，他真正用声音控制，迄个正确就讲来较好，因为即摆电视技术应该嘛是有够强，对，这就是你专长的，就是声的控制实际上是做好用的。迄是我本身，我一直想要去摸deep learning 参，咱会用 P 有关的物件，啊，毋过发现无时间去摸。我家己专长是较偏迄个美学这边。你若会当用声去控制是做好的。有做侪时阵，我可能镜头无对着遐，啊，毋过我需要去做某一个动作。镜头有嘛？镜头人看遮尔嘛，啊，人家看到无应该看物件，做无应该做的动作的，歹势。用声是做好的，啊，毋过声就对咱头仔讲问题啦。像我以我的物件，我是希望会当有台语的
面出来。安怎讲？我想讲一个问题吼，即我无做过统计，我毋知影。然后我讲第二，较去补充吼，以我所知影吼，即种需要迄个人工的骹甲手，也是肢体即个迄个辅助物件的人，我想大部分有当共苦人，毋是像咱写苦即种苦吼。因为做这是做工课发生的。啊，我今仔日也是一个月领20万的做股票，我坐伫办公室手开门，你共借用1万手开门对无？所以一般来讲，因的经济能力就是无介好，这嘛是家头你厝咧做一个出发点。啊，佫有出事就欠款的，一般有可能伊的家庭环境啊，生活嘛是较袂遐好。伊的生活环境有足侪污点嘛，啥会存落来，可能佫一寡代志，迄阵啊，我嘛毋知影吼。伊会使成绩会结果，伊就需要迄个物件来，因为出事就无较无钱啊，这有可能嘛。嘿，啊，所以即个物件我考先个歹势。倒转来讲吼，咱的劳工的阶层，你若计用华语去用迄个能力，无自然啊。我家己的手，袂当我家己话参讲话，啊，若当就变问题啊吼，就是迄个跑题啊。那咱用啥做好？所以啊，只讲目前阮这边的资源，都无人有法度做像伊迄种台语的声调的种。啊，无你若台语的声讲出来，转做字就会当入去电脑程序内底做代志，这有机会。啊，伊需要资源可能佫较少。那我知影是做会到啊，这医学科技啊，所以迄种科的，有歹带来催阮啊。下晡袂使听着。好，咱即摆时间已嘛超过啊，咱下晡的时间，下晡第一场是下晡1点。